Bonjour, bonjour à tous. Je suis Liliana。大家好，我是 Liliana。今天呢，Liliana 要跟大家分享法语日常口语当中一定要掌握的十个非常地道的法语句型。那有一些句型呢是俗语句型哈，只能在非正式场合运用哈，所以呢大家一定要注意一下。那我们现在废话不多说，赶紧开始吧。第一个句型 avoir de la classe 相当于 avoir de l'élégance。优雅哈，这个句型呢用来赞美别人，比如说 Marie porte une robe longue, elle a de la classe. Marie 是主语哈，玛丽 porte 动词原形是 porte 表示穿的意思 ，une robe 是连衣裙哈 ，robe 是一个阴性单数名词 ，longue 长的用阴性形式，就是玛丽穿着一件长裙啦。Elle a de la classe 就是她很优雅的意思。这边 avoir 对应的 elle 的动词变位呢是 a 哈。Elle a de la classe. Marie porte une robe longue. Elle a de la classe. 我们接着看第二个例子。Wow, tu as de la classe. Wow 就是一个语气感叹词啦。Tu as 这边 avoir 对应的 du 的动词变位就是 a 啦。Tu as de la classe 就是你很优雅的意思。这句话非常的实用哈，你只要看到对方就是穿得非常的优雅，举止很优雅，你就可以用这个句型了。Wow, tu as de la classe.我们接着学习第二个句型。第二个句型呢，跟第一个句型类似哈 ，être class。我们这边用的动词呢是 être， 后面呢直接加 class， 就表示优雅、高雅、高档次的意思。比如说 ，ce restaurant est vraiment class。ce restaurant 就是这一家餐厅了。est 是哈，就是 être 对应的第三人称单数的动词变位啦。vraiment 就是真的 ，class 就是优雅，就是。这一家餐厅真的很优雅，很高档次的意思啦。Ce restaurant est vraiment classe. 我们接着看第二个例子。Paul bought a costume. Il est classe. Paul 保罗哈 ，bought 我们刚刚已经见到过这个动词了，表示穿的意思啊。动词原形 bought a costume 表示西装的意思哈。Il est classe 就是他很优雅、很高雅的意思哈。Paul bought a costume. Il est classe. 我们接着学习第三个句型。être mal barré 相当于 être mal parti， 就是一开始就不顺利，一开始就不好的意思。比如说 ，il pleut, c'est mal barré pour faire un tour en ville。il pleut， il 是无人称主语哈 ，pleut 动词原形是 pleuvoir， 表示下雨的意思。il pleut 下雨了 ，c'est mal barré 就是真不顺利，一开始就不顺利。pour 是一个介词，为了，后面用动词原形 ，faire un tour 就是逛一圈、走一走的意思。On ville 就是在城市里面，也就是说我们到城里面逛一逛，然后就下雨了，一开始就不顺利哈。Il pleut, c'est mal barré pour faire un tour en ville. 我们接着看第二个例子。Je dois arriver à 8h, mais ma voiture ne démarre plus. Je suis mal barré. Je dois 就是我应该，这边 dois 动词原形是 devoir， 是一个情态动词哈，后面用动词原形 arriver 是到达的意思。啊，于德尔就是在八点钟了，没，但是呢 ，ma voiture 我的车 ，ne démarre plus 这边的 ne 什么什么 plus 呢，就不在的意思。démarre 动词原形是 démarrer 表示启动的意思，那就是我的车不再启动了。Je suis mal barré 这边 je 是主语，我 suis 是 être 对应的 je 的动词变位哈。Je suis mal barré 就是我一开始就不顺利了。那这句话的意思就是我必须早上八点钟到达，但是我的车没有办法启动啊，我还没有开始去呢，所以呢我一开始就不顺利了。Je dois arriver à 8h, mais ma voiture ne démarre plus. Je suis mal barré. 我们接着学习第四个句型 ，s'éclater。s'éclater 呢，本来有爆炸、炸裂的意思，但是呢，这边是它的俗语的意思，表示玩得很尽兴、很开心的意思。s'éclater 是一个代词式动词哦。我们来看两个例子哈。J'ai passé le week-end avec mes amis. On s'est éclaté. J'ai passé 这边用了符合过去时，用 avoir 作为助动词哈。passé 动词原形是 passé 表示度过的意思。le week-end 就是周末的意思。avec 和 mes amis 我的朋友们。on 这边呢是一个泛指人称代词，表示我们的意思。那这边呢用了符合过去时，那这边 s'éclater 是一个代词式动词，在符合过去时的时候呢，用 at 作为助动词。那 se 遇到 a 是元音开头，把 a 省掉了，就变成 c 啊。on s'est éclaté
这边注意一下，这个 a éclat de 要和这个 on 进行性数配合，因为 on 指代的是我们，所以这边要加上 s 哈。这句话的意思就是我和我的朋友们呢度过了一个周末，而且我们玩得很开心，很尽兴的意思啦。J'ai passé le week-end avec mes amis, on s'est éclaté. 我们接着看第二个例子。Tu t'es éclaté pendant les vacances d'été? Tu 是主语你哈，这边呢用了复合过去时，用 at 作为助动词。那这边的遇到 a 哈，就是 at 对应的 du 的动词变位是元音开头，把 a 省掉哈。Tu t'es éclaté 这边动词过去分词啦，就是你玩的尽兴吗？Pendant 是在什么什么期间了 ？Les vacances 是假期，什么样的假期呢？用的这个介词来限定了。那遇到这个 été 夏天呢，是元音开头，把 a 省掉了。那这句话的意思就是你在暑假期间玩得开心，玩得尽兴吗 ？Tu t'es éclaté pendant les vacances d'été。我们接着学习第五个句型哈 ，être à court à quelque chose。être à court à quelque chose 就是对某个东西呢上瘾了，或者是沉迷于某事啦。比如说 ，Je suis accro à la musique française. Je suis accro 这边呢 ，Je suis 这边 at 对应的 je 的动词变位是 suis 和这个 accro 呢连读了，那就变成 Je suis accro。好，这边 a 这个介词后面直接加名词哈 ，la musique 是音乐的意思，那 française 是法国的，那这边的 musique 是一个阴性单数名词，所以这边 français 要不用这个 française 阴性形式，也就是说。我对这个法国的音乐呢就是上瘾了，也就是我沉迷于法国音乐的意思啦。 Je suis accro à la musique française。 我们接着看第二个例子。 Paul est accro au tennis。 Paul 是主语哈，这边 at 对应的第三人称单数的动词变位是 a 哈，那这边 a 和 accro 也可以连读，就是变成 est accro。 那 a 这个介词后面直接加名词嘛，那加的是 le tennis。 tennis 是一个阳性单数名词，啊，遇到了就变成 o 啦。那这句话的意思就是保罗沉迷于网球，也就是他对网球非常非常感兴趣的意思啦。Paul est accro au tennis。我们接着学习第六个句型 ，être à la bourre 相当于 être en retard 就是迟到的意思啊。比如说 ，tu es toujours à la bourre, j'en ai marre。tu 是主语你哈 ，at 对应的 du 的动词变位呢就是 a。toujours 表示总是的意思。à la bourre， 你总是迟到的意思啦。j'en ai marre， 我受够了。tu es toujours à la bourre， j'en ai marre。我们接着看第二个例子哈。dépêche-toi， on va être à la bourre。dépêche-toi 这边用了命令式省掉主语 du 了，那这边的动词原形是 se dépêcher， 表示快点的意思，它是一个代词，是动词哈。那这边 se 对应的 du 呢是 de， 那在命令式里面要变成 toi 啊，而且放在这个动词后面用一杠连接起来哈。Dépêche-toi， 你快一点。On va être 这边用了最近将来时 aller 后面用动词原形哈，就是表示将的意思哈。être à la bourre 就是迟到，就是你快一点啦，我们将要迟到了。Dépêche-toi， on va être à la bourre。我们接着学习第七个句型。C'est du bidon， c'est du bidon 相当于 c'est faux， 当然我们也可以把这个 du 呢省略掉，就直接说 c'est bidon， c'est bidon 就相当于这是假的意思哈， c'est faux。 比如说Qu'est-ce que tu racontes? C'est bidon. Qu'est-ce que 是什么？ Tu 是你哈。Raconte 动词原形是 raconter， 就是述说、讲述的意思。你在讲述什么 ？C'est bidon， 就是这是假的，或者是 C'est du bidon 都可以哈。Qu'est-ce que tu racontes? C'est bidon. 我们接着看第二个例子。La plupart des infos à la télé, c'est bidon. La plupart 就是大部分的意思 ，des infos 就是新闻哈。Info 其实全写是 information 哈，就是新闻的意思哈。à la télé 就是在电视上了。c'est bidon 就是假的 ，c'est faux 的意思哈。电视上的大多数新闻都是虚假的。la plupart des infos à la télé c'est bidon。我们接着学习第八个句型哈 ，être lourd。lourd 本来有重的意思，这边呢使用了它的这个引申的意义哈，相当于 être ennuyeux 或者呢是。être agaçant 就是使人恼怒的、使人厌烦的意思啦。比如说 ，tu es vraiment lourd。tu es 哈，这边 être 对应的 du 的动词变位就是 a 了。tu es vraiment 就是真正的 lourd 这边表示使人恼火、厌烦的意思哈，就是 tu es vraiment lourd 就是你真的让人很恼火、很厌烦的意思啦。再举一个例子哈 ，ma mère est lourde，elle est toujours derrière mon dos。
妈妈好，是我的妈妈哈。哎，录的这边录的呢，这边用了阴性形式，因为我的妈妈妈妈还是阴性的，所以这边录的加 a 咯。哎嘞，这边 at 对应的 at 动词变位呢是 a，哎嘞要连读哦。do 如何表示总是的意思，dahye 哈就表示在什么什么后面哈，它是一个介词。蒙多就是我的后背的意思，就是说我的妈妈真是让人很厌烦，因为她总是在我的背后，不管我做什么事情，她都在我的背后，这样吗？怎么样呢？看着我，监视我的意思哈。Ma mère est lourde, elle est toujours derrière mon dos。我们接着学习第九个句型，avoir du nez。avoir du nez 表示有直觉、有预感、有先见之明的意思哈。比如说，Mon mari a du nez pour investir dans l'immobilier。Mon mari，我的老公哈啊，这边是 avoir 对应的第三人称单数的动词变位啦。Du nez 啊，就有这个直觉或者是有预感、有先见之明啦。Pour 是为了，investir 表示投资的意思哈。Dans 就是在哪一方面哈，l'immobilier 就是这个房地产的意思，就是说我的老公呢在房地产方面呢的投资呢有这个先见之明哈。Mon mari a du nez pour investir dans l'immobilier。我们接着看第二个例子，L'équipe de France va gagner, je suis sûr, j'ai du nez。L'équipe 表示团队的意思，什么样的团队呢？用 de 这个介词来限定哈。France 是法国，也就是法国这个团队了，法国队。va gagner 这边用了最近将来时 aller 后面用动词原形哈，gagner 表示赢的意思。也许许哈，我肯定，我确定的意思哈。at 和许哈表示确定、肯定哈。许哈这边因为是我说了，所以这边许哈要加上一个 a，跟主语进行性数配合啦。J'ai du nez 就是我有预感，我有先见之明，我觉得我肯定这个法国队会赢哈。L'équipe de France va gagner, je suis sûr, j'ai du nez。我们接着学习最后一个句型啦。Passer sous le nez à quelqu'un。Passer 表示。通过、经过的意思哈，su 是在什么什么下面了，le nez 呢是鼻子了，就是在鼻子下面经过、通过的意思。啊，quelqu'un 就是对某个人来说，这个句型意思就是错失、错过的意思哈。比如说，Je n'ai pas bien préparé l'entretien, ce travail m'est passé sous le nez。Je n'ai pas bien préparé 这边用了复合过去时，用 avoir 作为助动词哈。那这边 préparé 是动词过去分词，动词原形 préparé 表示准备的意思。那这边 bien 是很好，而且这边用了否定句，那就是我没有很好的准备。l'entretien 呢表示面试的意思，就是我没有为这个面试呢，很好的做这个准备。Je n'ai pas bien préparé l'entretien。Ce travail 就是这一份工作怎么样呢？这边也用了复合过去时，用 at 作为助动词，因为这边表示经过的意思哈，用 at 作为助动词。而且这边呢是 passé sous le nez à quelqu'un，这个 à 这个介词再加人的名词呢，是间接宾语。那这边呢是对于我来说哈，我失去了，我错过了这份工作嘛，所以这个我的这个间接宾语人称代词呢就是 me，而且在复合过去时当中，这个间接宾语人称代词 me 要前置到这个助动词的前面。那 at 对应的第三人称单数的动词变位呢是 a。么遇到 a 是元音开头，所以呢是 me。passé 这边用了动词过去分词哈，sous le nez。好，那这句话的意思就是我没有很好的准备这个面试，我错过了，错失了这一份工作哈。Je n'ai pas bien préparé l'entretien, ce travail m'est passé sous le nez。我们接着看最后一个例子啦。J'ai trop attendu et cette promotion m'est passée sous le nez。J'ai trop attendu，这边用了复合过去时，用 avoir 作为助动词，attendu 动词原形是 attend 表示等待的意思。这边 trop 是一个副词，表示太过于。那这边 j'ai trop attendu 就是我等得太久了的意思。A set promotion 呢是一个阴性单数名词，表示晋升、提升的意思哈。Mais passé sous le nez 跟刚刚上一句是一样的，就是我错过了。我错失了这个晋升的机会啊，这边用了复合过去时，跟刚刚是一样，我就不再讲解了。那这句话的意思就是我等得过于久了啊，我错失了这一个晋升哈。J'ai trop attendu et cette promotion m'est passée sous le nez。好了，以上呢就是今天力量呢想要跟大家分享的法语口语当中一定要掌握的10个非常实用的句型，你学会了吗？喜欢这个视频的话，记得点赞、转发、留言、评论哦。那我们下次再见了，阿拉波什呢，salut。